妈，补个妆。Hello， 大家。对啊，等一下，我涂个口红，就是说，我觉得我有点太素了。哎，我的口红呢？嗯，坚不住呢，我还有衣服没有准备，我还得回家拿衣服。我的东西都是休闲服，没有潮服。还没有，我就是说还得等，等齐人了才能排。好，明天要赶场。哦哦、送我的夜蝶，谢谢。不住，不住中心。对，现在在中心。嗯。辛苦了。哇，我的包中间是这样子的，我才知道。我以为我的包烂掉了。冲厕所冲出来，废话气的冲厕所。啊！好笑。我跟你们说，非常的搞笑。我们这个中心的地毯已经换了三。那天你还在写作业、啊。瑶瑶来房间吃东西，不小心把东西打洒了，然后就是说。他又给我买了一个新的，就是说真的很搞笑。没关系呢，听说上海有些医院都封了，你们要如果要去看病的话，要实时的看那个看心，要实时的看那个封。卡了吗？那个更新的那个名单，封了七个，七家医院封。谢谢楠楠送的皇冠，等一下，同学，我拿个支架。好的。嗯。啊，还很卡吗？哦。欢迎总选助力 Top 系，哇、哦，还有这个呀！哦，谢谢阿叶送的皇冠，谢谢阿叶。今年都得有这个特效。哎，这咋了？哎呀妈呀，干啥呢？送我的叶子，谢谢。很卡吗？现在还很卡吗？谢谢。调整一下。我的这个网络，谁？我在直播。哎，等一下，我拿给我找不到了，我等一下再找一下。那也是。那我们就不穿了，等一下我直播完去找你。好。好。谢谢楠楠木啊妹妹送的皇冠，谢谢快乐的小龙送我的权杖啊。我知道我为什么卡了，谢谢，因为我连到了346的网路。就是说。就是说，他已经自动连到了346。谢谢阿叶，我跳的很开心，对啊，我今天很开心，我明天也是比较忙的，所以第一次听星星，因为大家都是新粉，然后我们今天安歌曲的时候说，确实，请大家听，在更新之前大家不入中心今天，这是什么歌曲？然后我们心里就想，没关系，那就把它当做一个新的舞台，这样子演吧。
其实我很怀念星星这首歌。对，等一下排。哦，谢谢快乐的小王送的权杖，谢谢。之前超级喜欢这首歌，你还知道这首歌？我可能过两天会在这边住。没想到年纪小小。谢谢做饭奥特曼送的皇冠，谢谢。那是、啊，那当然。哦，贺卡拿到了是吧？听过但不知道你，昨天猜到了。奥特曼来了。彪彪你是不是潜入我的梦中，发现我在偷偷练习了？谢谢要开心的小羊送的夜蝶，谢谢要开心的小羊，谢谢。想播到今天风衣，这是我新买的风衣。差不多十一点多就结束吧，谢谢柴1004送的夜蝶，谢谢。静言。谢谢就是说我连收到了很多非常奇怪的言论。谢谢阿巴巴小恐龙送的夜对在中心今天看到小恐龙明天我可是要做女人精彩不停哦毛毯我放在楼下了因为我等要拿回家我就没拿出来对对对就是一个大橘树小恐龙对毛毯很好看谢谢放心大家一整个给你们安排美丽返图我最近可能会出一次穿搭不会的对因为最近买了很多新的衣服然后就一整个很不错的样子就是各种不同的穿搭包括这件谢谢小小新冰乐送的夜蝶谢谢这件也是然后就很好看我觉得我今天这件衣服很不错谢谢谢谢谢谢小新冰乐送的夜蝶对而且今天唱的声音特别大声不知道你们听到了没有就是我有被这个声音打我今天跳完前四首我好不是感冒了就是喘而且一听就感觉就一直在后台咳嗽就是很喘很喘其实你做到一个程度了，就感觉好像做什么，别人都觉得你好像就不知道，就很难受。谢谢 Battery 七训练中送你的夜蝶，谢谢。我手还是很过敏。我也想要听表扬的声音。谢谢谢谢道尔顿的克莱斯特送的权杖，谢谢。可能因为在喝药吧，所以抵抗力本来就比较差。谢谢谢谢 BADDRY7 送的夜蝶谢谢谢谢 Battery 谢谢声音好低沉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个样就是天气换季的时候就很容易感冒但我现在不感冒但是房间有暖气家人们对喜欢约这首歌谢谢兜兜拯救世界送的夜蝶谢谢大家要珍惜今天卫衣啊我这件不是卫衣我这件是衬衫不太能换开空调不就是暖气了呀啊我的衬衫是王嘉尔同款是吗我不知道谢谢我最爱的弟弟阿浪送的夜蝶谢谢谢谢对呀、没有 focus 好可惜呀、好划不来呀好你去睡觉谢谢楠楠莫妹妹送的第二个皇冠谢谢楠楠哦康米的口罩喜欢我今天戴了对对对我突然发现我腿麻了，但是下一秒我就开始跳舞了，我就开始在那里疯狂脱。我希望赶紧换。今天那个，所以在你们戴了两个口罩，像是有病是吗？但我觉得我今天这套衣服还蛮搭这顶帽子的，这是我之前收到的一顶帽子，就是是粉丝送，然后我觉得还挺蛮搭我今天这一套，而且我走一下就是有一种。
哇，酸爽的感觉。谢谢楠楠送我的好罐，谢谢楠楠。对，很大。谢谢楠楠，确实。谢谢阿巴阿巴的小恐龙送的夜蝶，谢谢。刷礼物，对对对对对，我只看到一些天使。其他东西都进不了我的眼里。好看的，像以前的记者啊。对，今天头发给炸毛。可能是因为昨天晚上刚洗完头。谢谢 Little Green 送的夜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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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明，我只是想说，我们明天穿的衣服是粉色的。我们来我们身上好吗？就是很莫名其妙。个人觉得莫名其妙的程度，嗯嗯嗯嗯，对，是吧？就是有一种人在家中坐，锅从天上来的感觉。还有今天才是我的直播啊哈，就是今天啊，此刻的我才是我的直播。请不要把之前的直播跟今天的直播掺杂在一起，就是说没必要，为自己找这种流量点，没必要，真的没必要。就是说啊，大家都在我身边，我怕什么呢？没有五 G 冲浪了，就是莫名收到了一些，就是说网速很快是吧？都在爱着我。对，请注意看好，这才是今天穿的衣服。不是说是关灯猜到的安可曲吗？所以为什么他、谢谢楠楠哇送的用爱发电，谢谢楠楠哇，谢谢谢谢楠楠哇美眉。是简单中带着点小开心，需要我们用这个面部表情去谢谢啊猜中了要送吗？好惨，这是什么规矩？这是幸运呢。请记住，张欣今天穿的衣服是白色衬衫，带着红玫瑰。就是可能他真的就是想给我送礼了。我仔细想了一下，就是说有这个可能性。没有啊，我没有礼啊，就是说这种东西、啊。接下来的想，我可后悔了。嗯。其实是因为我穿了那个靴子，我打算就是配 Luca 的那个衣服。我好像就是屏蔽了。我穿短靴，我打算过去，但是看不见。我没有穿那个靴。谢谢子曰送的夜蝶，谢谢谢谢谢谢。冬天真的很冷，大家不要效仿我。我虽然脸上在笑，但是我的内心其实想冰窖。就是说这种东西就是很冰凉的，嗯、但也没有那么冷。他说但是我也看不见。就是东北的，大家。看着我就真的可能太无聊没事情做了吧。对，等一下还要盘点。谢谢皮鞋大师铃木女士送的夜蝶，谢谢谢谢谢谢小号。对的，要注意了，在东北看见。嗯，估计今天可能得凌晨之后了才能回去。温度去思考我现在穿搭，那你最近就是都睡得蛮早的，说实话，我看吧，今天晚上如果太晚的话，我就在中心住，然后明天一大早再回去收东西，最主要还要洗头，嗯，要洗头。虽然我昨天晚上才洗完，现在呢没事就再洗一次呗。今天我跟那个姐姐说，我说我今天明天因为要跑两个地方，感觉头发很容易油，然后呢我就说我今天晚上还得再洗一次头，然后她就跟我说了，那我就使劲喷发胶了。对，谢谢哈哈门送的皇冠，谢谢哈哈门，谢谢谢谢。对，但其实我可能还要再漂一次，我想要你送出来，我之前那种金发，科米口罩很可爱，对，我想要我之前那种金色的头发，感觉是现在，就是我觉得那个 Tony 老师啊，就是
没染出来，应该接到水源吧，对，也有可能是吧。但我跟你们说，其虽然你看着我炸毛，但是你摸我的发质还是蛮不错的，就不像是那个他们的发质都很差，就我的发质摸上去真的很不错，因为我每天洗完头之后我都会抹那个护发精油，你知道吧，我的护发精油用的非常的快，我可能一个月能用掉一瓶，因为我每次都是这边挤五泵，这边挤五泵，然后就一直抹抹抹，抹完之后吹头，吹完头再挤，然后再抹，对，我护发精油用的很厉害，对。因为你要想，就是你已经头发受了伤害之后，你还是要去补救一下它，对，所以我的头发不会这么像草一样。对，这又是怎么回事呢？五泵有点太多了，没关系，对我来说真的刚刚好。谢谢阿慧送的夜蝶，谢谢阿慧，谢谢。握手会给摸吗？那肯定不行啊。对，谢谢耳东某。哦，谢谢西西二送的皇冠，谢谢西西二，谢谢，谢谢。我也是笑死了。嗯，我在，什么牌子的护发精油啊？是一个外国的牌子。所以我就跟他拍东西的时候，我就是。谢谢、谢谢南肯八表公送的夜蝶，谢谢谢谢。我晚上我们不是去恒隆那边逛了吗？因为不是有那个置装费没有用，然后我今天晚上就去恒隆看了一下。什么时候去检查过敏？最近一点时间都没有。然后每天都被拍满了。想买一个胸针。最后安排小四的毕业公演的事情。对，就是对公费购物，我想买个胸针，然后呢？我今天因为就是说很久没有参与这种胸针排队业务了，然后呢就是说不是就是那种排队进去，然后我就去就是说周六的 Chanel 就是说一整个人非常多的样子，然后就排对对，然后我就去排队去看看胸针了，然后就好浮夸，就是我想买一个那种就是很单纯的，就是说没有这么闪亮的胸针，然后呢里面的胸针就是说全都是那种像是说贴在头上额头告诉你们香奶奶很闪耀，不买白瞎，就是闪瞎你的双眼，你知道吧，就有点太闪了，就是说没买着，但是给我的感觉就是那个门口的排队，就是感觉告诉别人好像不用钱一样，就里面都是人，可能就是说本小康人好像不太合适。谢谢屁草研究所送的夜蝶，谢谢谢谢谢谢。就真的感觉像是不用钱一样。哇，还有吉他可以送。就是说，那个对呀、啊，比那个，就是说平时我们卖碟，就是售卖的时候的队伍还长。就是说很 respect 了，那不改个时间改不了了，没关系。谢谢谢谢生肖送的夜蝶，谢谢谢谢。有很多很多的，确实。慢慢还债。握手会可那也没有握手会这么吓人了，就最多就是卖碟的那种感觉。我办完的是2019年的事情。就很蛮恐怖的，真的蛮恐怖的。的谢谢迷茫茫名字长一点送的夜蝶，谢谢谢谢。就把它当特殊公演吧，现在就是我一个特别富有的状态 ，focus 随便来。好，没有，因为我排的时候刚刚好，就是人不多，然后我是。
我当时排的时候，我前面只有一个人，就前面只有两个人，然后我就排队进去了，然后我就是玩了5分钟的手机的时间，后面都是人，我惊了，就是有被吓到。就蛮恐怖的。宝宝奖是我的权杖，你知道吗？宝宝奖一开始你来店员握手的时候，那个电话，反正我今天就去了那个，就是差一点，香奶奶的店看完胸针之后，然后没有看到喜欢的，然后我就去了 YSL 看，还好最后然后说几句话，看完之后我觉得表情都很丰富，做表。还是觉得神料比较保值。既然我们都买了，那我们要买个保值的东西。就是说，不保值的东西，我们不要买。对的，猪猪说我得练。我确实写字越来越丑，我以前还是一个写字端正的少女。就是得买这种能涨价的。谢谢谢谢 Monica 酱 Death 送的夜蝶，谢谢谢谢谢谢。你不会认字儿啊？你就是我。确实。体懂不懂啊？绵羊体。就是我对这种东西还是蛮那个的。别说，都别说了啊！就是给我留点面子。毕竟公费购物，那我们就买个保值的公费。一个人总是要有点小缺憾。就是起码买了，他不会降价的。他就不能算是一个人了，就不会不保值的东西，机器，懂吧？谢谢阿乌，谢谢酒杯美食送的夜蝶，谢谢酒杯美食，谢谢。那你们就去翻虚拟偶像吧，虚拟偶像能认字儿。就是说，还别说，真的，到时候 ，no， 咱们就是说一个大 no， 是不是一整个？别去别去，头脑非常妥当的。谢谢小 S 冬眠版送我的夜蝶，谢谢。自行车没得开报销单啊，就是说容貌焦虑的，谢谢谢谢山魈送的皇冠，谢谢谢谢山魈，就是你每天照镜子要给自己洗脑，妈妈报销的东西跟公司报销是完全不一样的，然后我小时候两码事，胖胖圆圆的小肉球来着，谢谢221送我的夜蝶，谢谢谢谢，所以都可以变漂亮的，对对对，而且就是对，真的就是每天给自己一些自信，其实我觉得你也不要去追求，把这个置装费置的妥当一点，自己的小个性在，也很可爱，自然美，对对，我底子照镜一点都不浪费额头，确实。我洗完脸，卸完妆，照镜。不是，最主要是本来是打算拿那个置妆费去买一个托特，就是我之前看那个托特，就是那个星座的一个托特，就是我想买个大点的包包，就是很帅气的那种，就是对你穿风衣拿着一个包，很帅是吧？我现在卸一个。对，但是呢，我喜欢的那个款式，是的，又卡了，没货，卡在这。我很早之前就问了，我前3个月的时候，就是当哇，谢谢谢谢阿叶送的皇冠，谢谢阿叶，谢谢谢谢，就是我当时就已经看了，确实，就是前三个月的时候我就已经问了那个销售姐姐。然后他说有货就跟我说，然后我每个月感觉像是那种，就是那种报表似的在问他，我说有货了吗？没有。有货了吗？没有。就是每天，谢谢阿姨送我的皇冠，就感觉我就是确实可能我没在他那消费过，所以呢人家可能有也不告诉我，人就是不要过于敏感。明天跟车去剧场吗？有点难过了。不跟车，我先去。那个。确实，我在那儿从来没有购物过，我只是当时进去问了一下有吗。我说，然后那个 sales 说，他说那我加你一个
微信吧，有我就跟你说。然后呢，就是他从来没有找过我，但是我每周可能每两周吧，大概定期找一次问他。我说你好，请问有货了吗？他说卡了又卡了，还没呢。过两个星期我问他，我说有了吗？他说没呢。然后我内心就告诉他，总有一天你会后悔的。现在已经11点了，错失了一个明日之星的购买机会。来质问我说：“你怎么不快出？”错过了一位大客户。学你的嘴脸学得很像。因为我是这种人，如果我找了一个人买东西，我就会一直找他买，然后我就不会找别人买了。我就是把这个妆印在脸上。就我是这样子的人。对的，所以我要先解释清楚。谢谢谢谢飞呀送的权杖，谢谢飞呀。因为我知道，因为我是那种人，如果你对我好的话，我会加倍对你好。好，明天见哦。你们可以对我很专一，就是好看一点的，哪怕是我晚点再来，在很早之前就找过你买，但是你对我很好，那我就会那个。确实就玩一闪来的，我也不知道这是新的礼物吗。嗯，就是我会觉得如果我有钱的话，我肯定会给你赚，我不会给别人赚。谢谢 Jackie 棒送的夜蝶，谢谢谢谢。对啊，多好的客户啊，你看，会不会是真的没货？不可能。瓦库鲁开心。我自己被自己搞笑的，马脑壳就是四川话马脑壳的意思，马脑壳这个日语名我一直都觉得很搞笑，因为我是在恒隆问的，改天我去国金问问马脑壳。对，不是的不是的，它就是一个非常非常不，我的款不是爆款啊，四川人没听懂，那可能是我们湖南托特星座黑色，一点都不爆。它的爆款都是那种小可爱的那种，什么白呀粉啊，不是经典款。这边怎么带的一喜去医院？一喜怎么了？没明白，咋了？生病了吗？脚扭了，什么时候的事情？怎么回事啊？加油，一定能买得到。没事，没有的话我就去买胸针嘛。对，反正只能买一样。你跟我说。想法很多，只能买一样。就扭了。再买就超额了。最近，对，脚扭的粉丝着实是有一点多。你接下来不是都能保值。无论是买迪奥还是买什么都能保值。你说我小女，因为我本来想买那个Prada 的那个尼龙包，就是那种很大的那种很帅气的。然后我问了段总，段总说 Prada 不保值，别买。生气，我非常气，被我想这么搞笑。真的是对不起，我不知道是说你脚扭了。我真的很爱背大包，因为我那个时候很远，我只能用波及的技能，就是看嘴巴来听你在说什么的内容，就是来分析一下你这个说话内容。不重啊，Prada的尼龙包很轻啊。我就说你这个表情是怎么是那样的，一脸委屈巴巴的说想我喽这样子。我是有什么大病吗？买个大包装鸳鸯，这个包。这种贵的包装鸳鸯，万一鸳鸯在里面上个厕所，那我的包就不用背了。太差了，并没有。鸳鸯说：“好舒适的一个厕所。”谁买的呀？我一直觉得它就是说已经就是变得就是外放了起来，没想到还是脚扭了。不值得，不值得，不值得。赶紧去看医生吧。女明星不配，不配，不配。对的，会自带一些自己。因为这个厕所也太贵了。就是跟我讲话机长的时候，还是要说大点声才行的。我也笑死。鸳鸯比包贵。可以。是的，确实。
我隔壁都能听到小琴在唱歌，是不是小琴在唱歌？好可怕的声音。我觉得鸳鸯够了，能那个300块钱的包已经够的啊，200块钱，200块钱的包够鸳鸯用。摄人心，我觉得那个200块钱的包，感觉对不对？他那个人就是一直被这边耳朵一直就是这样子被吸。鸳鸯没有，还没洗澡，我买了那种湿巾，就是那种像戴手套的一样的东西，然后在他的身上搓搓搓搓搓搓搓，然后搓完之后他的身上就湿湿的，然后就很香，然后你再拿那个吹风机去吹它，然后把它吹干。能听到吗？对，别吵了。我发现了鸳鸯很不喜欢洗头，投诉你，就是他每次我吹他的头他会在那儿堵，然后我每次对会蓬松，然后我每次就把他头离我这么近，我说你再动怎么更大声。谢谢人在读圈你的龙宝宝送的夜蝶，谢谢。我把鸳鸯摆这么近，我说你再动，你再动试一试，他就不动了。对的，他就是故意的，我知道。不干洗的粉其实对他不好，对宠物不好，就是万一他那种，他对我唱的就是怕他吸那个呼吸道不好。对对对对对，窗打开，就是说可以说他没开窗，他听不到，他太吵了。谢谢人在读圈对对对龙宝宝送我的夜莲，谢谢龙宝宝，谢谢。但我买的那个去泪痕的那个粉，就是是干粉，然后就抹在它这两边，然后抹完之后它立马这边就干爽了。李淑清脑子坏掉了，无影不全还唱歌。对，狗狗有泪痕，尤其是马尔济斯，就是白色的狗，像马尔济斯啊，然后比熊，然后还有泰迪那种，就是泪痕很重。说实话，有点失败了。算了算了，不跟这种人计较。唱什么歌嘞？在中心的，在一个快乐的中心。对他们泪就是，明天我要早起。颜色比较浅的泪很重。明天要早起。对，要经常擦，而且我，其实鸳鸯嘴边的毛经常很湿。然后我当时就在想，为什么他的嘴边的毛这么湿，就是他因为眼泪一直流，然后弄到这嘴的边边，然后跟口水，所以我每天早上起床第一件事情就是会擦他嘴边的毛，然后有时候我擦完之后会拿那个吹风机对着他吹，对，把他吹吹，就是我会把我的那个吹风机搭在我的身上，然后就这样子很自助的他就这样吹。诅咒他了，对对对，真能忍。你说，要么我们应该把嘴角的点缀是什么东西？MC 上面那该有多精彩啊！算了算了，不想跟他计较了。确实，就是一些就把那个风筒搭在这儿，然后这样对这样吹。不需要给他脸色，眼角的点缀。我们刚刚还是牛啊！你知道这个吹风的动作我是怎么学来的吗？是我从人家那个就是宠物洗澡的那个洗200块钱澡的地儿里面学来的。确实，毕竟洗这么贵的澡还是要学会一下人家怎么吹头嘛。对，那也省不了200块，说实话。血赚了，确实。等鸳鸯再长大点儿，就可以自己给它洗澡了，立马省200块。林淑琴，不要再唱歌了，你的声音扰民了，知道没有啊？啊，我没有啊，你幻听了吧？你看我现在这里，黄金面吗？就是舒缓的一个直播间。林淑琴，我在放纯音乐呀。你我送你的三条裙子你穿了吗？卡农。林淑琴，他说你是个卡农，啥玩意儿？来，说什么？我一点也听。我说我送你的三条裙子，你穿了吗？裙子，我看到了。你穿了吗？啊，不是，我等会就试试、啊。你现在开着直播去厕所换上去。一个粉丝跟一个偶像的对话，这怎么回事？
说的我没去看你一样，我刚刚不是才看完吗？为什么要在我直播间对话呀？自己不会打电话、啊。你墙敲倒，我们中心不用住了，好吧？你的声音才像是那个深海之声一样。确实啊，我觉得我们中心能够穿透墙壁的那种声音的有力程度。哎，许王玉竹，我们中心的墙确实能敲到，你看那个裂缝、啊，我们的那个裂缝就是说真的很大。经常就是在房间里会裂声的，你们习惯就好了。好吧，那你现在来唱两句。听说你刚刚直播的时候在骂我。明天几点去剧场？明天先去彩，先去那个。浅水湾彩排，然后再去。那你告诉我，对，还不知道。这个墙暂时还不用补，就明天就是先去浅水湾彩排，然后再去剧场，然后剧场再去浅水湾。自编自唱的许杨玉卓是吗？林淑清脑子里有点蛆。对，明天就得一直跑，跑来跑去。去别人的高端小区，穿着破烂的衣服，结果保安把你赶出来。啥玩意儿？林淑清，你这个臭橘橘！居委会大妈最讨厌的就是你，有一点点让人无语。我算了，不攻击他了。我说实话，不攻击他了，我不伤害你了，好吧？给你。里面最瘦的那一只，你的体重只有39公斤。你这个小鸡还养什么花鸡鸡？我劝你赶紧把它拿走。给它取的名字是你的，取的名字叫做点点。为什么给它取点点？我给你取的点点是送给你小狗的名字，不是送给一只小老鼠。叫不活了，家人们。我小狗叫小小，不好意思。喂，点点。点点是谁的狗啊？小小。点点，你的病好了吗？你的狗叫做……不许攻击我的狗。你的狗叫做……哦，小四的猫哦。赶紧吧，不知道回什么。这样你开心吗？两个人愣住了。我说叫豆汁你会开心的话，那你就叫他豆汁。反正他也听不懂你。豆汁很不错，是吗？那希望你的粉丝以后只送你豆汁。好吧，不要送礼物了，也不要送黄豆。我也觉得。你喜欢的话，听到了吗？林淑琴的粉丝听到了吗？他最喜欢豆汁了。林淑琴，给狗取的豆汁儿。林淑琴，你知道我为什么叫他点点？因为我喜欢喝一点点，所以你叫他豆汁儿，就是因为你喜欢喝豆汁儿。救命啊！你喜欢喝这种玩意儿啊？我的北京腔都出来了。北京叫我干嘛？他就是纯粹的找存在感。你问一下他，他叫你干嘛？把你当狗，你才是狗。我把你当做我小心肝，我才这么说话。无语，那你去吃点猪肝吧。
哎，我先连麦，我先结束。哎，为什么他能结束？你都能结束啊？啊，真的吗？嗯。啊，是这样吗？对啊。什么何炅郭德纲？他等下不叫来何炅郭德纲，他就不是。哎，我还是挺想看他的那只小花枝，小花枝鼠的。花枝鼠是什么东西？跟花枝玩儿长的，就是老鼠，开玩笑的，就是一颗养的老鼠，不要害怕，你看，你去看一下，老鼠，达妹啊，你去看一下，我跟你说，谁养老鼠、养蜘蛛、养蛇，我感觉我就是没办法了。啊，蛇，好可爱哦，达妹啊。你想想哪天你在家里面养了一条蛇，那个蛇它回家你发现它不见了，可是它滑溜溜的，好可爱哟。那你咋不喜欢蚯蚓呢？蚯蚓你咋不喜欢黄鳝呢？蚯蚓没有蛇漂亮。你去养条黄鳝吧，你去养条鳗鱼吧，你也抓不住它。我已经不想跟你一般见识了，我不养行吗？我就去看看。救命啊，怪水了。好的，他们比你更怕。嗯嗯嗯，他们说可以把小晴的花枝鼠送给北极吃。喂，北极妈，这里有一只，有一只肥美的，肥美的鼠。北极最喜欢小老鼠了，他喜欢，他有个小老鼠玩具。特别可爱，好顺啊。排练吗？还没叫我去呢。哎，我看一下张雨欣回我没。对。或许知道张雨欣怎么不在了？他已经两个小时没回我微信。他明天还要他可能他可能就是他可能就是那个就是在忙自己的节目。等下打电话给他一下。明天我去剧场之前会说，怎么你们就是要列队欢迎我吗？就是说一整个想看我做女人精彩不停，对吧？谢谢爱鸳鸯的八八两，我的夜店，谢谢。还铺红地毯，那是大可不必啊。谢谢八八家。其实也就是这个播告诉大家保持一个愉悦的心情就好，好吗？万一我明天出门又突然不想做女人精彩不停，那不就是很那个吗？看到你们我也很开心，而且我本来就打算稍微播一下的。这周有好多舞台，就是。泰国人不骗中国人是什么东西？你在开玩笑，一年多没见姐姐，那我谢谢炒菜又爱玩送的夜蝶，谢谢炒菜。那我前几天 MVP 是当了一整场的男人，是吧？谢谢关灯送的夜蝶。
谢谢阿慧送的夜点，咋回事儿？我房间没有水，就是说。先凑合过一下。夜点，谢谢凑合。你就是说我们的房间已经啥都没有了。冰箱里说不定有喝的，你可以看。断水断粮，确实。哎呀妈呀！哎，是不是？现在有很多饮料，是的。你要吗？我不要了。谢谢超菜有安娜送的面巾，谢谢谢谢。好的。好爽啊！不是酒就行，就是说，问过七梅的大家，我已经喝了。没过期，没过期。就是说大家，我刚刚。就是去完恒隆之后就去小酌了果汁，我才回来的，已经 A 过了，对。我觉得他肯定是可能在排其他的，没理我，所以我决定去寻觅一下。对。今日份果汁已摄取了，对。确实，周末就得 A 一下。可是我今天没有，就是没有上脸。你看的是我刚打的腮红吧？还是你就是说？就是看错了吧就是说不要就是说我说完之后你才说看得出来，对，广东人没这么容易表现在脸上，对。而且已经过了这么久了，感觉 A 完已经有大概3个多小时了吧，也早该散了。对。你主动离开广东籍，我觉得这种就是应该还是看就每个人的原因吧，就是身体体质原因，对。就而且还是要看你家里人，就比如说你的爸爸或者你的妈妈，他是不是会就是上脸。因为如果你家里面有人上脸的话，你应该也会上脸，对对对。对，就是会遗传。OK。看来大家都不太能行的样子，嗯。我爸非常，我觉得我爸就算是蛮那个的。
我爸属于那种就是能喝，就是真的我爸能喝，然后能喝呢就是说喝多了之后就睡觉对，我觉得非常的好，就是就应该这样子，就非常的不错。就是有时候就是比如说过年的时候看我爸喝，因为就是家人都是喝白的嘛，然后我爸就属于那种喝了很多，然后他就坐在他的凳子上面，人家还在喝，我爸就已经就开始闭上眼睛睡觉了。然后呢，然后好睡了一会儿继续喝然后哦，喝完之后就是走了，他说打车走了，然后回家晚安，就这样子。就我觉得我爸还蛮那个的，对对对。就你可能听不到说你们慢聊，我先睡了，他可能喝到一半突然间就坐在他的凳子上就开始睡了。对，我都是小酌，我不喜欢那种喝多了的感觉。就是我都是就是自然酒，对，就一杯不多。不是那个意，对，我就喜欢那种氛围感，就是点一个蜡烛在桌子上，然后呢就是对一杯，就是不能喝多伤身，对。对，好，他回你了吗？啊，在二楼。让我们去了吗？那我去了，大家我去排练了，拜拜，拜拜，拜拜，晚安。周末了，酌一下吧。此对话对18岁以下人士表示打妹啊，拜拜。